大家好，又到了学习汉语的时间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12生肖单词。请跟着我读：老鼠、牛、老虎、兔子、龙、蛇、马、羊、猴子、鸡、狗、猪。你属什么？我属鼠。你属什么？我属牛。你属什么？我属虎。你属什么？我属兔。你属什么？我属龙。你属什么？我属蛇。你属什么？我属马。你属什么？我属羊。你属什么？我属猴。你属什么？我属鸡。你属什么？我属狗。你属什么？我属猪。现在开始练习写汉字。老鼠、牛、老虎、兔子、龙、蛇、马、羊、猴子、鸡、狗、猪。今天我们学习了12生肖动物单词，请大家多练习。我们下次时间再见。